大省省长史密斯近日宣布，将在今年10月举行一次不具有约束力的公投，以决定后续要不要推进有约束力的独立程序。这个省份是加拿大的经济命脉，全国绝大部分石油资源都集中在这里，是加拿大最赚钱、最核心的能源基地。美国一直觊觎这里的能源资源，早就想把这块肥肉收入囊中。为了彻底拿捏加拿大，美国